今天是2023年12月6日星期三，目前网络上已经可以看到周深参加生生不息嘉年华第二轮录制的转场路透了。昨天小编提到周深没有录制前的节目歌单，如今网络上又爆出了新歌单，一共13首歌曲，其中有12首歌曲是合唱，而且周深参与了两首歌曲的合唱，分别是与宋亚轩合唱邓紫棋的歌曲《桃花诺》，另外一首歌曲是和汪苏泷合唱杨幂的《爱的供养》。当然小编还是要说，这个歌单与之前的歌单是一样的，都是网络消息，并非官宣。不过就小编而言，虽然觉得歌曲《爱的供养》有点一言难尽，但是如果汪苏泷和周深真的有一次舞台合作，那真的是满满的期待。这两位社死兄弟不知道会有怎样的舞台火花呢？期待一下。接下来是扬帆远航大湾区2024新年音乐会也要来了。12月1日到12月3日，该晚会已经在澳门星光中医馆录制完毕，播出的时间是2024年1月1日，播出的平台就在央视。根据目前网络的消息，周深已经完成了录制工作，一起期待一下。另外小编还看到了有小伙伴在网上写了参加 B 站跨年录制现场之后的 Ripple。 根据内容描述，当晚周深录制了三首歌曲 Unstoppable、 枪灯之约和浮光，据说这三首歌曲都是相当炸裂的歌曲。第一首 Unstoppable 本身就是超级燃的英文歌曲，自然无需多言，而千灯之约是王者荣耀四周年的纪念曲。最难以置信的是歌曲浮光，原本是一首纯音乐，重新填词后周深绝美演绎。这么看来，今年的 B 站最美的夜又是大有看头，又会大出风头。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欢迎留言评论，同时欢迎订阅我们，每日都有健康新。